当你看过何之叶枫那种打法后，再看这个有什么观后感？话说拳皇的流派哈，应该分为两大派，一个是攻派，一个是受派。您现在看到的这边呢，是一个半攻受派啊，跟一个受派的一个对决。秦红的话只能说做到攻守兼备吧啊，要做到跟真正的这个进攻流还得是何之叶枫这些人了啊，还有亚王这些人。然后阿明这边的话，应该是受大于攻的哈。就守的多，攻的少，然后他的反击还非常快，你想偷他的鸡，他还不给你机会，出动射，哎，跳波过来直接命中，踹不死你。您的这种打法应该说挺稳的啊，而且可以稳的打到高手级别的也是不容易的。好，直接干倒，然后推住词，一边下臂之后再推住词啊。哦呦，漂亮啊！用反摇 A 之后呢，是躲过对手的这个铁球粉碎机，跳过来。你看他稍微感觉不安全，马上就回撤，非常的吸血啊，爱惜自己的生命啊，警觉性很高。只要他觉得有安全性上的一些威胁的话啊，马上就撤了，然后有机会才会压你。然后进攻的话也是小心翼翼啊，就不动，突然袭击，好，这一下是跑不掉的，只要你撅起屁股的话，我就可以闪身过来抓你。哦，可以哈，再不进攻的话，这个是无奈了哈。你看阿明打，还有看霸王打，你会感觉时间过得很快啊，明明他们都在进攻，但是时间就过得很快。Round four.点战 B， 好，雷刃拳，继续点战 B， 偷袭，开局拉后啊，然后前冲再拉后，然后再前前后后，左左右右。不轻易出招啊，就跟你打反击，起头折左右再撤，打得相当有章法，不像一些人就是反正我就无脑想要前跳啊，这种或者也是一种稳，稳到极致它也是一种水平的嘛，就不过去，哎，机会来了，没压好，想要蓝之山打死这个红丸很难哈，阿宁这个红丸不吃蓝之山，就跟你点拳脚，哎呀呀呀，打不死了，就让你蓝之山，他又如何呢？时间不够了呀，活捉了呀，哎呦，醉了呀，好，关注学学不会走丢。